跨過舊時代，存在過往感覺印證腦裏愛的記載。誰也會老去以後多點關心幾句，拋掉壞情緒。而你我改變角色，不必顧慮，照顧有根有據相對。承繼這個責任，親恩不可捨去，孝義是必須。年老的心軀，人世有散聚，來報答這心一起去面對。時間過於飛快，無數日夜漸凝埋，在傾聽着錯。